我在江苏的苏州的常熟的虞山，没错，我今天来爬山，然后现在会看到很多的八仙洞，对，这是八仙洞，一些年久失修的山洞，有一点恐怖，有点阴森。我们是从后山爬上来，然后陆陆续续会看到一些山洞，然后后山的路有一点陡，爬的其实蛮喘的，对，但是风景蛮美的，嗯。然后，但是有一些这些山洞啊，都有人来点蜡烛，对，不知道是谁，感觉很恐怖哎，而且里面还蛮有些是积水潮湿，然后长满青苔。没有看到字哎，知道第一个字怎么念吗？终于爬到山顶了，这是藏海寺。这边的寺庙都是要门票的，进去烧香要门票。看看你放哪里闪光？我的身后的看得到，那个是藏海寺。这个是剑。山上面的这个算是剑阁，然后刚刚经过的是藏海寺，这边非常的鸟语花香。这是虞山跟上湖的缩小版。然后我们在山上休息了一下，我就疯狂自拍了一下，接着就下山。下山的风景蛮美的，而且发现了三生石，于是决定进去闯一闯。好的，我现在在三生石的前面，你看到哈，我现在要穿过去了。听说可以看到前世今生，但是要三月三，现在不是三月三，但我现在穿看看，我现在就来穿一个看看。My God！有感受到前世今生吗？ OK， nothing。 其实没有，好吧，前世今生就这样子。